身在沙沙作响，敲打着谁的惆怅，思念在一瞬间生长，才忘了夜多漫长，掌心的泪我倒滚烫，只愿为你三生痴狂。落花满天又闻清香，与你天地间徜徉。如果爱太荒凉，我陪你梦一场，赎回你所有泪光。这一路有多远，这三世有多长，执手到地老天荒。风起起雾茫茫，雨滚滚雪漫漫，一步步都陪你同往。牵着手别惊慌，管明天会怎样，哪怕注定流浪，哪怕海角天涯，手牢牢不放，爱念念不忘，人生何须多辉煌。浮华的终成空，执着的都随风，情路何须多跌倒，要遇多少风浪，心不再摇晃，一起细数着过往。陪你等风停了，雾散了，雨住了，雪化了，再见却没月光，还有我在你身旁。帝君有些气息不稳，这几日帝君先是两次救了青丘的小殿下，又在东皇钟波动时用仙法压制了秦苍，所以无需说这些，先救夜华，把那解破灯置于夜华床头三日，让这灯火燃上三日不灭，夜华的元神便能接好了。这三日里灯上的火焰需仔细呵护，万不能突变力，就用仙法护着他。好。我夜华，在这东荒大泽敬四海八荒诸神见者，自今日起与素素结为夫妻，生生世世倾心相待，无论祸福永不相弃。我素素今日在这东荒大泽请四海八荒诸神见者，自今日起与夜华结为夫妻，生生世世倾心相待，无论祸福永不相弃。夜华，没想到我跟你竟有如此深的缘分，只可惜终究是一场孽缘。从此以后再没有东荒俊极山的素素，梦醒之后梦中如何
都会忘记。夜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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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，快，药王！连松，父君，本君这几日常想，是否对夜华太过于严格？这数万年来，他都是按照本君的意愿活着，刚学会坐，就被抱到书房，一坐就是七个时辰。本君还记得，那时候他太小，看不懂经文，当着他娘亲的面，流过一回眼泪。他娘亲就跑来与本君求情，本君很是生气，慈母多败儿。可自从那以后，直到他两万岁飞升上仙，就再也没有见到他的亲娘。既然父君问了，儿臣也就说句实话。人人提起天族太子夜华，都会说两万岁就飞升上仙，又师从慈航真人与元始天尊，远超过当年的墨渊上神。可他在儿臣眼里，始终就是个可怜的孩子，从小就孤零零的一个人，也没什么玩伴。不瞒父君，儿臣经常在私底下嘲笑他活得不够圆满，连情爱都没有尝试过。可当他遇到想要真正爱上一回的素素时，没想到却落得如此下场。这孩子从来都最重情义了。墨渊不过做了他两万年的师父，他就生生的用自己的心头血，每日滋养着他的仙身。老天爷，这是故意的吗？这次飞升上神，竟让他遭的又是情劫。他找我讨忘情药时，很是伤情。我想着，如果他这次醒来全忘了，也好，我们就当完全不知道。只是我虽治好了他的眼睛，他却见不得强光。娘从来不会撒谎的，如何让他相信，全看你的了。我？怎么又是我？怎么不肯啊？孩儿不敢，孩儿遵命便是。为何要瞒着他呀？这是飞升上神的劫难，之前他们几个都曾经受过。只是这女娃浑身是伤，看着就让人心疼。行了，你懂什么？她若不是受不了的话，怎么向折颜讨忘情药呢？也好，她想忘，就让她忘了吧。不错。就跟他说和擎苍大战受了伤，睡了一觉。至于这眼睛，啊，说生下来就有这毛病，藏在身子里面，受了伤之后被牵出来了。好，就这么说。你记住了吗？啊，记住了。你去趟黄泉下，
用玄光造一条能遮光的白绫，好让小五带上。好，我这就去。我爹娘还真是听你的，你说什么他们都说好。我还没问过你，在我出生前你和他们是怎么认识的？在你出生前，哎，那时候是我先看上你娘的，可惜你娘啊非要选你这个不解风情的爹。我和你爹大战了数日之后，发现彼此性情相投，索性就结交了。还有这么一出？是啊，所以你得感谢我才是。要不是当初我放弃了你娘，哪还有你们几个现在？大言不惭，我娘才看不上你这只老凤凰呢。老凤凰，珍珍，你可否还记得当初你一周岁时非要爬到我身上亲我一口的事吗？老凤凰，我一岁的事情你拿出来现在说，有意思吗？哼，有意思。不要这样一副万念俱灰的样子，娘不忍心。娘从药王那儿拿了一瓶忘情丹，你吃了吧，吃了就能忘记素素，依旧做你的天族太子。娘不求你成什么大业，只要你好好的活下去。儿臣并不想忘了他。你倒是睡得惬意。四哥，我怎么觉得我看不清楚东西，这光好刺眼啊。你先别着急，哲言也在为你的眼睛操心呢，过一阵子就会好的，不过不能看太亮堂的东西。怎么会这样呢？你这是打娘胎里带出来的病，阿娘怀你的时候正逢天君发大洪水，惩戒四海八荒九州万民，这洪灾过后就没有吃的，阿娘吃不上东西，身体自然就虚弱了。于是你生下来的时候啊，就是一只皱皱巴巴的小狐狸，还带着这莫名其妙的眼疾。我从前怎么没有这个毛病啊？这眼疾在你身体里藏了十几万年，一直与你相安无事，却借着这次伤寒的契机全面爆发了。不过好在阿爹借着这黄泉的玄光为你造了这条遮光的白绫，你去到特别晃眼的地方它就会自然的出现，不仅可以遮光，还不影响事物。
四哥，嗯，我何时得了伤寒啊？你呀，自与秦苍一战，睡了数年，这期间的事情也都记不大清楚了吧？我的白浅上神。上神？看看你自己的元神。发现自己飞升上神了吧？这飞升上神的劫怎么如此好力啊？我不过同秦苍打了一架，睡了数年，我就在梦中飞升上神了。你运气好，这是上天做给你的一个人情。这比起我飞升上仙的时候，老天爷可真是仁慈多了。我得走了。怎么了？我睡着这数年，师父没有我的心头喜，他。小五，师父呢？你醒了，你自己去看。师父，不像徒儿来看你了。为何我沉睡这么多年，师父的仙体却没有什么变化？是不是发现没有你的心头血，墨渊的仙身依然养得很好？如此看来，怕是墨渊要醒了。米谷，姑姑，何事愁眉苦脸的？小殿下自从从天宫回来，就喝得酩酊大醉，被二叔带回去，一言不合打得气息奄奄，刚刚被我偷偷救了出来。小殿下被打的时候，牙咬得出血也不肯哭，自打入洞以来，他就不肯开口说话。姑姑，快去看看吧。小九，怎么喝这么多呀？这酒可不是好东西。当然了，折颜酿的酒一定是天底下最好的东西了。但是你这样整天借酒浇愁，不是糟蹋了折颜的手艺吗？要知道，酒可以让你一时得到解脱，但是酒醒了，你烦恼的事情一件都不会少的。姑姑，我才不是为了浇愁，我当然知道喝酒喝不走烦恼，只是因为我不喝，我就难受的想哭，所以我才一直喝。我不能在帝君面前哭，又不能在其他人面前哭，我就只能在你这儿哭。姑姑，你看看我，连哭都要找一个安全的地方，多可怜啊！四哥，交给我吧，让我们姑侄俩好好聊聊。好，好。还是交给你吧，我也不清楚你们女孩子家的心思。你说说你，短短这几年发生这么多事情，你赶紧跟我说一下你跟东华帝君的事，让姑姑帮你理一理。就是那天。
姑姑把我丢在昆仑虚了，然后帝君就来了。不哭了，不哭了，不哭。奴婢知道你在哭什么，害你娘没了眼睛，丢了命的人今夜就要嫁给你夫君了。如果他没跳下诛仙塔，今日入喜无宫的就是他，而不是那个害了他的女人。好了好了，不哭，咱们不哭，快。姑姑，为什么我会喜欢东华帝君？你问我，我去问谁啊？我还想问你呢。你是我们青丘孙子辈唯一的小公主，你喜欢谁不好，偏偏喜欢上曾经的天地共主。东华帝君是比天君辈分还要高的曾经的天地的主人。你要知道，在你爹还没有出生的时候，东华帝君就已经是这天地的主人了。我知道，司命都跟我说过。那你还钻牛角尖？要是道理能让人放下就好了。姑姑，那你喜欢过谁吗？会不会也像我这般没出息？有是有过。真的？这四海八荒还有谁能让姑姑喜欢？快说来听听啊。还是不说了，是以前在昆仑虚的时候，很丢人的。小仙曾和殿下说过，这玉清昆仑扇本是昆仑虚的法器，可他曾辗转过几个主人，经历过什么，小仙无法查到。夜华，你为何刚醒就要追查墨渊上神的下落？这件事，父君已经派人查了足足70000年，却没有任何的线索。天族已经尽力了。司音和墨渊失踪的事一定没那么简单。司音是墨渊最宠幸的弟子，但他却没让自己的师父死后安葬于天族圣地无望海，反倒是偷走了仙体。他这么做最大的可能就是他想逆天而为，让墨渊活过来。你的这个说法我也曾想过，不过就算他们俩还活着，你也不急在这一时吧，你还是先养伤的好。我想找找司音，就是想知道让墨渊活过来的法子。你想让素素也回来？太子殿下若想查到司音的下落，我倒是知道一个人，他或许有些线索。谁？白凤九，青丘白浅的侄女。正是。我总觉得他知道些什么。我去请求一趟。现在？你忘了今天是你和素锦大喜的日子了？是吗？还真忘了。本君乃天族太子夜华，求见青丘帝姬白凤九。太子，
小仙，这就禀告，去叫小殿下出来。姑姑，我把你的破云扇拿回来了，迷糊可曾还给你？他已经拿给我了，而且他还跟我说，你为了暂时忘记帝君让你伤心的事情，还特地去北海找人家的晦气呢。也不算，只是从天宫回来，一颗心都要死掉了。突然想起还没有帮姑姑教训绍兴，就来了精神，跑去骂了他几句。姑姑知道你对我最好了，自己心灰意冷了，还不忘给姑姑出气。那当然。姑姑，太子夜华来了。我跟他二叔不是已经退婚了吗？他来干什么？姑姑，那是个负心人、狠心人，你可千万不要嫁给他。我为什么要嫁给他？姑姑可能不晓得，在你大战秦苍，还有熟睡养伤的时候，胡帝和折颜上神亲自给你定了这门婚事。什么婚事？就是和天族二殿下退婚，和太子夜华订婚。我怎么不知道这件事情？姑姑这不刚醒吗？可能四叔和折颜上神还没来得及跟你说吧。我不是刚跟他二叔退了婚吗？怎么又和他订婚了？我要去找他们说清楚，把婚事退了。姑姑使不得，这可比北海水军的婚事慎重得多。当初只不过是一纸婚约，现在你和太子殿下的婚事，是天君和胡帝在四海八荒众仙面前说死了的。若是真退了，再退了，那青丘和天族的面子就太难看了。我阿爹阿娘到底怎么想的呀？算了，你先请那太子回去吧，我不想见他。姑姑，太子殿下要见的人不是你，是凤九。凤九，你跟太子很熟吗？绝对没有，我很讨厌他的。当真？嗯。天族太子亲自来青丘找你，你该不会是惹了什么祸吧？真的没有，只不过他表妹也喜欢东华，该不会他是为了他表妹来教训我的吧？你和太子的表妹争宠？没有啊，我怎么可能会和那种娇滴滴的小姑娘计较呢？哎呦，算了，我要不出去问问吧。你去吧。哎，不过别说我在狐狸洞。太子殿下，凤九虽在太晨宫行走，却从未与太子殿下有过交集，不知今日太子殿下来找我是为何事？本君今日来是想问问你，有否听说过司音上仙？怎么帝君问我，他也问我？一定是司明那个大嘴巴说了什么。司音，我听折颜上神说起过，他捡了一只小狐狸送上昆仑虚学艺，不知太子殿下说的可否是他？正是。你可知道，在七万年前那场大战之后，他去了哪儿？不知道啊。恭喜娘娘。不知怎的，
我竟不敢迈出这宫门。嫁入洗梧宫是娘娘多年的夙愿，娘娘应该开心才是啊，如今还怕什么呢？我怕他会介意我曾是天君宫里的人。娘娘也是委屈，明明是天君赐婚，这太子殿下却不肯与你拜祭四海八荒，将你迎娶入宫，只叫我们独自坐着不撵去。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从今夜起，我就是洗梧宫里的侧妃了，夜华的侧妃。君上，外边人传话来，素锦娘娘的步辇已经快到洗梧宫了。是吗？君上不换衣裳吗？这宫里的红烛很刺眼，都给我换掉。是。怕委屈了你，亲自迎你进门呢。还是不爱说话，没关系，我早就摸透你的性子了。既然你不爱说，那我就多说些喽。从你生下来，就是我唯一的亲人。世上不会有任何一个女人比我待你更好。夫君，
徒儿在封印秦苍前，曾在此处偷喝了一坛酒，如今也算是归还了。过去，九师兄最喜欢来此处寻我，也是他明明不喝酒，却要成日来打扫。今日若他也在的话，应该由他忙活的了。我的玉清昆仑扇呢？玉清昆仑扇突然消失，可是受了他主人的召令，还是去了何处？昆仑虚的法器能去何处？莫非是司音现身了？是徒儿不孝，险些将你给弄丢了。果真如传闻一般，昆仑虚弟子三级，此殿荒废了七万年，再没有任何生灵的气息。本君等了你很久了，你去了何处？孙儿去了趟昆仑虚，方才玉清昆仑扇凭空消失，孙儿猜想或许是此扇的主人司音上仙回来了。墨渊是父神的嫡子，他的仙体下落不明，也是本君多年来的心结。若能找到司音，说不定真能知道墨渊的下落。可惜他并不在昆仑虚。不过七万年已经过去了，此事也急不得。本君今夜等你回来，主要是为了素锦。当初他在众人面前献上了劫魄灯，本君就应允了他嫁入起无宫。天职以下，她已是你宫中的侧妃。此事你应也罢，不应也罢，都是改变不了的。既然天君要给四海八荒一个交代，孙儿也只能应了这道旨。不过，洗梧宫大小一百多殿，除了孙儿的一览芳华和紫宸殿之外，他要住在何处，都与孙儿无甚关系。
上，我向娘娘求见君上，我家娘娘说她有法子能救回素素。Sure.